而最新消息是针对中研院院长翁启慧卷入厚顶争议，总统府发言人陈以信指出，马总统今天早上已经请总统府秘书长曾永权当面拜会翁启慧，转达总统已经同意翁启慧请辞的决定，由副院长暂时代理职务。同时，马总统也不会退回新任中研院长的推荐名单，将指示总统府立即联络三位院长候选人进行面谈，再与总统当选人蔡英文共同决定新任院长人选。